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这期视频。那我们今天的话就是大家期待了很久的双11开箱视频。那视频开始之前的话，还是希望大家可以不用点赞、不用投币、不用收藏，但是一定要多多的弹幕跟我互动，因为这期视频我预计应该时长会比较长。然后的话，就是如果我一直自己在这里就是说的话，可能就会比较无聊嘛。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跟我一起来分享这个你们开箱的乐趣，或者说我拆到你们经常用的东西，大家也可以在弹幕里跟其他姐妹说一下，就是自己使用的一个感受，因为我可能很多东西都还是没有用过的。那我们话不多说，现在就赶紧开始吧。首先跟大家说明一下，本期视频是不含任何推广的，就是不会有什么 PR 包裹的在里面夹杂，所以大家就放心使用。首先这个的话我是已经拆开了，因为它实在到的太早了，就是双11前一天晚上熬夜付尾款，可能1点才睡，然后顺丰快递的小哥哥早晨9点就敲我们家的门，然后过来送的。这个是花西子的，这个我买的是2款，这个是我在李佳琦那儿抢的，一个是这个粉饼，哇，这个粉饼超级好看，这个我还一直没有接，就等着跟大家一起来接。看到，然后它里面真的我已经用了，它里面这个花纹真的挺好看的。这个是一个眉笔，我之前就买过他们家这个眉笔，然后被我妈拿去用了，她特别喜欢，我就又买了一个。这个是银色的，然后我今天画的这个就是用它这个画的。我因为是新染了一个这种稍微偏棕一点的头发，所以其实这个还是挺好的。这个就是上色度会比较明显，所以我觉得其实新手不太建议大家用这个。我觉得就是如果新手的话，我还是会比较喜欢植村秀的那个砍刀眉笔，就是它的话上色会比较的轻一些，更容易用起来。这些都是我的衣服。一会儿再来给大家看，这是我买的一个燕麦奶，它是玫瑰味的。玫瑰味的东西我就根本控制不住自己嘛，然后我就想先把这个拆开，喝一个。它这虽然说是无糖的，但是里面有果葡糖浆，这就比较，我不是很满意。但是它确实会有玫瑰的味道，就是一个玫瑰味的豆奶吧。这些的话都是衣服，就先等一下再拆。然后先拆这边这些小的，我就随便拿哪个就拆哪个。哦，他送了好多。这个是我在那个李佳琦那儿抢的这个 CNP 的这个鼻贴，就是去黑头的吧。然后我是先已经抢了那个就是 HF 还是什么的那个，就是也是在直播间抢的那个鼻贴。然后其实我是更喜欢用 CNP 的，所以我看后来它又有 CNP 了，我就买了。而且我买的时候它就是本身就是打折嘛，我还跟那个就是我购物车里其他东西凑了满减，就是它就是比直播间的价格又便宜了。好20块钱吧，大概是，反正就是还会送一些这个，它这个就是还挺好用的，它不是那种撕拉的，就是你敷上之后它就会把你的黑头导出。我觉得我用完之后就是黑头确实不怎么长，我感觉我今天说话的语速都变快了。哇，这是什么东西？哦，这个是我买的一个姜黄粉，就是因为最近那个姜黄拿铁嘛，特别的流行。我在双11的前一天晚上，在小某书上看了一个养生保健的视频嘛，然后它里面就是一个国外的博主，然后他就分享几款比较适合我们平时女孩子喝可以美容养颜的茶饮，然后里面就有这个姜黄粉，然后加燕麦奶做的那种拿铁，还可以加一点胡椒粉，然后肉桂粉做的那种拿铁，我就买了一个这个，然后正好嘛，然后晚上都是双11，我就想着就把他说的那几样我都加了购物车，都买回来了，一会儿里面应该都有。我们可以慢慢的看，它就是里面是这样姜黄，新的一个做调料的牌子吧。我就是为了凑那种300减40，所以我就选了这一家，就没有选那种就是国外带肉的那种。这个是我买的一个益生菌，就是这个据说就是我没有吃过啊，这个我完全不知道。据说就是如果你某一顿就是吃的很多了，然后你突然感觉你的我刚才拆快递的时候把它拆漏了吗？如果你某一顿就是吃的突然比较多了，然后你觉得你就是有一点不消化，有点积食，你可以吃这个益生菌，应该是这样的。就是因为我不是拍过一期那个日料自助嘛，然后那一次我真的是吃的有点太多，然后就特别难受。就在网上就是随便找嘛，随便查，然后就有人说在日本的药店里面，然后吃过这个，然后觉得特别好用，我就顺手就加了购物车，然后后来双11的时候可能就买回来了。哇，这好沉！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吗？这个是那个黄芥末酱，是亨氏的这个黄芥末酱。我就是一直做三明治，挺喜欢用这个的，我就补货了一个。然后这个是一个蛋黄酱，它是那种无糖的蛋黄酱，然后它有点比我想象中的大好多。这个也是在一家带肉店买的吧，反正就是这样。这个好不好吃的话，我之后可能要是好吃会给大家在微博里面之类的分享一下。就是这2个酱，我这次双11还真的买了不少酱料的。
这个是我买的一整箱，这个是我帮我妈买的，这个我去年双11的购物分享里就有它，但是我用下来我觉得一般，然后我就拿给我妈用了，然后我妈特别喜欢，所以我这次双11的话就又给她回购了一箱。又是我的酱料，因为我真的买了超级多的酱料，我就感觉我因为也快就是回学校了，我觉得这些酱料我都吃不上它们，我就要撤了。煎贝的那个沙拉汁应该是这个还挺小瓶的，就是正常的规格。这种芝麻汁应该都挺好吃的，我就还挺喜欢吃这种的。就是拌那种生菜的时候吧，就还是比较喜欢这种水分大一点的酱汁。这个是我买的那个卸妆膏，我是一直是用卸妆油的，然后就是听说他们家的卸妆膏特别好用，一直就没有入手。然后这次看那个直播间是买1赠1，我就买了，送了我2片那个面膜。我其实还对他们家清洁面膜是挺感兴趣的，大家有用过他们家的清洁面膜吗？好不好用？这个是2瓶这个洁颜霜，我就不拆开了，我等着一会儿自己研究一下吧。这个也是我在直播间买的，我感觉我这次又是好多都是在直播间买的。这个是伏尔加的一个绿膜和积雪草的一个这个，我是主要想要这个我用下来是觉得真的挺好用的，就是带妆时间比较长了一天，然后感觉毛孔特别堵啊，或者是就是这几天就是吃甜的吃的特别多，感觉想要长痘，然后我就会用这个绿色的，就是用一次，感觉就是会舒缓很多。然后这个积雪草的我不知道是有什么用，反正它2盒的价格就是和它1盒一样，这个就相当于白给，是 YSL 的，该是我买的口红，看蛮好看的。这个包装真的是，它是送了我2个这个，还挺合适的，送了2个这个小的口红，然后这个应该是我买的吧，30号的那个，这个是小金条，然后送了2个这个 Liber 我觉得，味道一般吧，然后它要是就是好闻的话，我就买它那个正装的，因为那个瓶子确实很好看，这样的一个红丝绒的化妆包，这个包还挺好看的哈，我来试一下这个吧，试一下这个小金条。30号应该是新色，因为这个我本来是可以在丝芙兰8折的时候买的嘛，但是我看好像丝芙兰没上这个30号，我就算了，我就买的这个直播间的，就是比较适合接下来的季节吧，属于。我不知道大家看我视频有没有感觉，我其实挺喜欢这种就是红棕的颜色的，因为我的嘴唇是，如果你的口红里面带一点粉调，我的嘴唇上去就会特别粉的那种。这个是83号，哇，这个好好看。但是涂上的话就比较偏橘了，这种橘色的。这个是1号，哇，1号好红啊，看起来。这个就是有一点蓝调了，看起来。这个是1号，这个是83号，这个是30号。这么看下来，赠品就是赠品，果然还是没有正品好看。好像这2个色号我感觉也算是挺热门的吧，就反正他送你了，就防止以后被其他博主种草之后，然后下手买了。我还是比较喜欢先拆小的，因为感觉吧，大的是什么东西，其实心里都有一点数，然后小的话就有点像拆礼物一样的感觉了，自己给自己买的礼物。大家双11的快递都到了吗？我这些都是我在就是1号到4号之间买的，就还不是双11当天抢的。这个是我买的一个抹茶粉，就是烘焙用的。我的抹茶粉正好用完了，我就顺手买了一个这样的抹茶粉。反正其实可能我比较糙，我不太能吃出来就是各种抹茶粉之间的区别，因为我自己做东西嘛，技术水平在那儿呢，就是你的技术没有达到那种高度的时候，其实那种食材之间细微的差距，我觉得是影响不到我的，所以我也没有去选那种很贵的东西。这个是我买的一个沐浴乳。这是什么？这个是他赠的一个泡脚的球。这个沐浴乳就是多芬和那个喜茶联名的这个。哇，它这个好可爱！大家看到吗？它是分层的，就是不是它的外面的这个皮儿是分层的，是它里面本身就是大家看，就是有这个白色和这个粉色2个颜色，然后用的时候应该是要把它摇匀，模仿的枝枝桃桃那种感觉。反正就是沐浴乳嘛，我觉得贵的和便宜的没有什么区别，所以这个感觉挺有意思的。这个送给我的是玫瑰味的泡脚球，我是每天晚上会泡脚的，就是在家的时候，因为就是比较方便嘛，在学校我从来都不泡脚。然后它是这种一次加1个球进去，然后就是可能有精华吧。我上次在直播间想抢这个，然后我去晚了没抢上，这次正好可以试一试。这个是高级地毯，这个还挺可爱的小地毯。我现在是在家，要是在宿舍的话，我觉得可以把我们宿舍那个门口那个地毯换掉。这个衣服才我真的是非常的骄傲，这个是我买的他们家的那个遮瑕。其
其实也没啥可骄傲，因为我根本不缺遮瑕，就是因为我现在用遮瑕吧，用的量不大，但是我就是已经买过好多遮瑕，而且我现在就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喜欢用的遮瑕了，所以这个其实我不需要买，但是它的这个价格不允许我不买，是一个这个正装，然后里面还送了，哇，还送了挺多的哈，送的这种小样，还送了一个这个水儿，这个是自律循环美肌液，反正就是送了一些东西吧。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这个当时就是当天晚上在直播间它是卖240块钱应该是，然后我发现它的原价是290，它参加满300减40，然后我就凑了一个，我应该是和刚才那个姜黄粉拼的单吧，然后凑了10块钱，它就是我最后是200几到手的这个伊芙莎的遮瑕，我就很满意，我就不拆了，这东西大家都知道是什么。我感觉考拉和淘宝是不是一家？为什么李佳琦会在淘宝上卖考拉的会员卡？我觉得如果他们两个没有合作关系，应该是不会允许他这么做的吧。我买了一个川宁的茶，这个也是我就是刚才说的那个养生视频，然后那个视频里面讲的就是这个茶，就是这个应该是叫一个什么薄荷的茶啊，绿薄荷草应该是叫这个名字的茶，就是反正据说女孩子喝这个比较好，好像是可以刺激雌激素还是怎么样，反正我就顺手也买了。我就真的很不懂这些，就是你做一个豆浆，为什么一定要在里面放糖呢？然后你还打的是无糖的旗号，非要往里面放果葡糖浆，糖不要钱吗？难道？这个也是我那个双11晚上薅到的羊毛吧？算哇！哦，这个是一个可以挂钥匙的啊！这还送了我一个这个胸针，送了我一个。我是买了一个这个帽衫儿，这个帽衫是当时是什么？就是双11不一般都是嘛，就是第一天的0点，然后你付钱的话，就是会有额外的折扣，这个好像是折上5折吧，应该是90块钱一个卫衣，这个颜色我觉得还行。就是我本来想要黑的，好像当时没有了，还是怎么样，我就买了这个颜色，这个淡粉色。这个反正90多块钱，我肯定不会退了，应该以后大家应该能看到我穿。它这里还是这种网纹的，可能大家看不清吧。这里还有兜，我估计应该是挺好看的，穿上。它应该是比较修身的那种。哦，今天的光线显得我特别黑，我发现好大一个。这个也不是我的，哇，这个是希思黎，这个是我给我妈买的，我帮我妈买的，她就是一直特别喜欢用那个全能乳液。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姐妹用全能乳液，我妈一直让我用，她说特别特别好用，然后我觉得好，我总感觉就是全能乳液这个东西会比较的。怎么说呢，油吧，然后我就一直没有敢用。然后这一次就是直播间，反正力度也是挺大的，我就帮他买了。这个是一个这种限量版的大瓶的，然后送一个60毫升，就是买125送60，还送2个小的水。如果有比较油皮肤的姐妹用这个用过的话，可以跟我说一下，因为我妈一直在跟我说这个好用。正好她这次送了一个60毫升的，要是好用的话，我就把那个60毫升拿走去用。就是为什么我妈手头上有，然后我也没有试用过这个，就是因为我感觉我是那种，如果就是一旦用了不好用的化妆品，就是不适合我的化妆品，它就会马上肌肤出现不可逆转的问题的那种人，所以我就是不太敢尝试这种我感觉有一点危险的化妆品，所以我就一直没有敢尝试。抢到了手霜哦，其实我说实话，我觉得东西都挺好抢的，反而是没有抢到的，大家却都抢到了，然后我觉得很好抢的东西，大家都没有抢到，我就不知道是为什么。就是我特别想要那个卡诗的黑钻，然后我没有买到，哎，后来我看他有出那个双瓶装的嘛，我就犹豫了一下，犹豫就会败北。我犹豫之后决定买的时候，那个双瓶装的也下架了。就他们现在，我现在录视频的时候是9号哈，就是他们现在那个店里双11好像都不卖那个黑钻的洗发水了，它是这样的一个购书单，然后是一个这样的礼盒，里面应该是4个。懒得拆了，没什么好拆的。然后这里面还有送了超多的这个护手霜，4支的量应该是。然后它的这个都是这种新的包装，味道也是和就是那个是一样的。甜蜜满意，这个甜蜜满意还挺好闻的，我之前用的就用过这个，喜欢，就是有一点那种蜂蜜的那种居家的感觉。身体产品的话，还是要做的就是香味是很重要的。我闻闻这个假日花园的，这个是有一点那种就是很普通的那种香水的味道，就是很传统的那种香水味儿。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闻过，就是小的时候吧，经常会能闻到的那种。这个盒子真的是有够破的，这里面的快递不是我全部的快递，就有几个衣服，我觉得我可能是会要退掉的，我就已经先拆开过，然后试穿过了。然后有的我是真的不喜欢的，我就已经退了。烫颜色的毛衣外套，我反正会贴链接在这里，就是这个颜色比我想象中的要深。
这个我要一会儿试一下。这个是我买的一双鞋，就是冬天穿的那种毛毛鞋。我以前是穿那个 UGG 的，但是我觉得吧，UGG 它的就是型就是不太好，其实就是穿一穿就会感觉，看起来就是这个人不是很精致的那种感觉，就穿一穿就会穿出一种邋遢的感觉，所以我就不想再买他们家的毛毛鞋了。这次就买了一个这个，因为这个特别便宜。我因为本身冬天是一个不太穿毛毛鞋的人嘛，所以我觉得买着便宜的穿着玩玩也可以。这个是这样，它这稍微有一点味儿，我估计这个应该不会暖和，它里的毛是挺短的那种，反正就是穿着样式吧，试穿一下，有点不优雅。我感觉这个应该是被人退过的，就是它这鞋底都是比较脏的那种。哎，我每年双11就是会这样，会把一些就是其实我不是很需要，然后某天看了某个博主推荐的东西，然后就是加进购物车的这些东西，我双11就都会把它们买回来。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感觉啊？这个是一个糖果还是泡腾片，我都不知道。这个好像是，就是我主要是想买这个。因为这个当时就是我看说特别厉害，就是维 C 含量很高，然后里面还有那个益生菌的成分。就是益生菌的话，就是我妈妈会经常吃，就是我其实不怎么吃，因为我吃了会拉肚子。但是我妈她是那种就是坐在饭桌上，然后就没什么食欲，有的时候就会突然，然后她就是我就是后来看好像吃益生菌比较好，我就给她买过一次，她吃了就是觉得比较好，所以我就会比较关注这种益生菌的产品。反正我那天就是也是看小某书，然后上面就说这个又能补充维 C，又有益生菌的功效。我买了3个这种的，就是罐子，因为那阵儿就是我们家我自己在家做那种葡萄果酱，然后没有这种装果酱的罐子，我就没办法把我的那种成罐的龟苓膏都吃掉了，然后用那个龟苓膏的罐子做的。我后来就想着买一点这个罐头瓶子，应该也能用上。我最近看那个食谱有那种就是拿生的鸡蛋然后做沙拉酱的那种食谱，我想着就是做出来了可以放这个罐子里面。3个基本上都是这个样子，感觉还挺可爱的，是不是还挺可爱的？这个是一个这样的。这个好像就稍微，差不多大小，就是看起来像小草莓一样。这个我觉得，我把果酱放到这里面，绝对精致了很多。这个是我买的这个 Swiss 的这个抗糖丸，就是这个抗糖丸的话，我觉得就买着心理安慰吧，就是我觉得它肯定是没有用的，但是我就忍不住，就我觉得可能有了这个东西，我会更想吃甜的，就不知道怎么办了。反正大家有没有吃过这个东西好不好用？会不会对身体造成什么损伤啊？这个反正我估计是没有用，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总是给我推荐它，我就没有办法，就是没有经得住诱惑吧，就买了。这就是我说的，我之前给我妈买的那个益生菌，就是她说吃的效果就是挺好的。反正这个肯定不是适用于所有人的，比如就不适用于我。反正我就是吃它就是会拉肚子，然后因为我本身也没有这种食欲不振的困扰，所以我就更加不需要它了。但是的话，我妈就是还比较需要它，就是她如果哪天没吃，她坐在饭桌上就会觉得特别饱，然后她吃了的话就不会有这种感觉，所以我就是这次又给她囤的4盒。拆快递就是要一直说话，还是挺累的，大家也要多多弹幕。买的这个就是人工泪液，应该是对叫，就是我听说好像是平时用的眼药水比较容易滋生细菌，然后用这种一次性的人工泪液会比较好。我的眼睛就是特别敏感，特别容易红。我虽然没有近视眼，然后我平时也不戴这种隐形眼镜，但是我的眼睛就是会莫名其妙的红，就是而且我的眼睫毛就是特别爱掉，然后反正就是经常会进到眼睛里面，所以我就比较需要这种东西。雪梨的直播间，然后买的一个这个小鸡蛋的面膜，这东西我没用过，然后因为我是特别喜欢那个蔡文静，然后她就是推荐过，我记得，然后所以我看到她这个直播间有，我就顺手就买了，就是反正双11嘛，就是可以买来试试。对，拆不拆我这个东西要是好用的话，我再跟大家说吧。大家有用过这个吗？我觉得应该好多人都用过这个吧。这个小鸡蛋的面膜啊，这个是我买的那个油醋汁，反正油醋汁也是那种我说的那种，就是比较水分就是比较大的那种酱汁，就是拌生菜的话就比较容易拌开，不像那种沙拉酱就是干拌拌不开那种。然后我买的这种是零油的那种油醋汁，我就是不靠这种东西减肥，但是我总感觉吃的时候就是会吃的就是更放心、更大胆一些，所以我就比较喜欢用这种零脂肪的油醋汁。因为说实话，那种油醋汁就油量其实特别大，我感觉，就是你本来想吃沙拉想清爽一下，然后你弄了一堆那个油进去。又是我因为看了那个养生节目买的，这是送的吧？那个养生节目真的如果带货的话，都太那个厉害了。这个是这个蒲公英根茶，也是当时那个博主说就是对身体比较好的。这个茶也挺贵的呢，它是里面应该是单独包装的，
就是我就要喝起来了。最近这几款茶，我反正就是平时因为就是喜欢喝带味道的水嘛，所以就是喝一点这种养生的东西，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就不知道它的味道怎么样。我现在已经就是分不清各种他讲的这个茶那个茶的用处了。这个水苹果醋，反正就是我看那个视频里面那个博主，他喝的就是这一款，然后我正好在网上看到这一款，我就买的。这个苹果醋据说就是每天早晨的时候，然后在水里面加一点这个，就会对身体比较好吧。这个是我在宜力家买的，我觉得他们家的魔芋凉皮做的真的是就是和面皮没有什么区别的那种感觉。超多的这个凉皮，买了这个即食鹰嘴豆，不知道好不好吃，还送了我这个调料。反正这个面就是我今天就是还是想正常吃饭，但是又想吃凉皮的时候，我就会再做一个这个凉皮当做一个小凉拌菜来吃。魔芋蛋糕，好小啊，这也不知道好不好吃。反正我要是吃过之后好吃的话，给大家推荐吧。然后剩的这边就都是我的衣服了。产品这个衣服，它就是我觉得还是不错的一个卫衣，它是这种高领的。然后里面是稍微有点绒的，因为我觉得冬天的话，就是它这个领子可以放上去，因为我本身是比较喜欢穿这种领子的嘛，它这个到时候还可以就是系上去，就是比较保暖。我觉得就是简简单单的穿在里面，因为冬天的话就可以穿一些比较好看一点的外套。这个是一个这样的，这个应该是一个羽绒服吧？对，这个是一个羽绒服，这是我在幼儿家买的一个比较简单的那种白色的羽绒服，因为它特别便宜，然后是这种比较蓬松的。其实我有一个差不多的，但是亮白色的，是太平鸟还是乐听的吧，反正就是有一点像，但是我就是想着拿回来试一试吧。这个看起来我觉得还是不错的，因为就是很便宜嘛，羽绒服，也不要求它是。这个的话就是一个这种的毛衣，这个是我在三叶草买的一个卫衣，颜色我感觉就是大家感觉会不会有一点偏黑了？我感觉比我想象中的要黑一点。这个就是一个这种打底的衣服，应该是乐听吧，买了几件，是乐听和哈利波特联名的那个大衣。我现在真的没办法试，我就是一会儿来试吧。这个是我在三叶草买的一个鞋子，这样的，给大家看看，大家觉得怎么样？它是一个这样的，一个联名的款式，还蛮好看的吧？就是我觉得这个就是还蛮特别的那种感觉。颜色啊什么的就不会说像是那种基础款，就是很基础的感觉，但是呢也是比较百搭的那种感觉。这些鞋都还是比较满意的，开心。而且它这个鞋子就是看起来就是比较新的那种，不错。这个包罗我就不拆了，这个是戴森的那个吹风机，是我在薇娅直播间买的，但是昨天晚上我在李佳琦的直播间，然后花比薇娅少了400多块钱的价格买到了这个戴森吹风机，所以我觉得就这个就退掉吧，还是虽然他们俩的配色不一样，这个颜色就是很好看，但是的话，我觉得这个颜色它不止400多块钱，所以我就决定还是买就是留李佳琦那个，然后李佳琦那个还没到，所以就是这样。那本期视频的话，大概就是这些开箱就结束了。那如果喜欢本期视频，记得要给月饼一键3连，最重要的就是多多弹幕，多多评论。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拜拜。